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滴节目，我是石涛。加拿大多伦多在周日的晚上发生的枪击事件，他最后确定下来，那个人看起来像是个，怎么说呢？29岁，那不是加拿大本土人，看模样像是中东的那边人。那他住在公寓里面。那在一般的概念当中呢，像在多伦多，他要住在一般的公寓里面，相对他的收入是比较低的，就是说相对是比较低收入的人。在枪击事件中死了两个女孩，一个庆祝生日的18岁的，另外一个10岁的小孩。10岁女孩去买冰激凌，结果他冲冰激凌店开枪，把女孩打死了。那而现在他的调查方向，今天早上我听新闻报道，他调查方向说可能要看这个人是不是精神病啊，是不是精神病。几个月前在多伦多发生的用车撞死人的事件，撞死了10个，定性叫做精神病。我在跟大家分享这个新闻的时候，这个惨剧的时候，跟大家对比过在重庆发生的那个女孩咬那个男人的事儿。这个消息一闪即过，在新闻中没有人太多报道。那女孩咬那个男人，结果警察当时就说他可能是感情受刺激。这种说法都是极端不负责任的，极端不负责任的。啊，这种极端不负责任的做法，你比如说，面对制造假疫苗，习近平说话了，一定要从严治理，一定要如何如何。法律是法律，不是一个权力者他要求法律做什么。大家听起来很解恨，因为家家都有孩子都中了假疫苗，但是呢，你就知道他的罪恶之源确实在他们这样的表达中。这是共产党真正的话语权，他的邪恶就在这儿。可是在今天大多数人的中国人的眼睛里，那种解恨冲人去，他其实都在中共的党文化中。你就知道，再换一个角度来讲，一个个体人，当他一旦他的利益遭到伤害的时候，他会不择手段报复对方。法律是手段之一，是他报复的手段之一，而不是事情的真相。以寻求真相为手段，达到自己报复心理为目的。这是一个完全扭曲了人的生命的本来应该有的。德国之声有篇报道文章，题目这么说的：中方总动员调查疫苗丑闻，长生高层被刑拘。吉林长春新区公安分局公布，董事长等15人涉嫌刑事犯罪已经被抓。山东和长春检察院介入，配合国务院调查工作。司法机关、执法机关要配合政府机关工作，这话你就知道，法律是为党服务的，是为政权服务的。党纪委开始调查腐败，所以这些都是对法律的践踏。但是人们内心中非常解恨，当人们内心中非常解恨的时候，其实你上了一个套，他把党又给伟大了，他把党给伟大了。这东西你就知道在中国在现实的环境中太难了。这是共产党真正毁人的。就像我说的，你说习近平倒了，共产党倒了，倒你个大头鬼啊。习近平能会怎么样？他是共产党，可能是共产党崩溃的标志，对不对？
那就像我说的概念，当你冲着人去的时候，其实你自己都在，为什么共产党害人？共产党以国家名义让人死，不是一个道理吗？当你恨着共产党的时候，你冲着一个人去的时候，不是跟共产党一样吗？没有国哪有家，这是极其邪恶的一句话，有几个人能这么明白？那家是一个一个家，你问习近平到底要家是要国，那胡说吗？这不是他一个一个家组成了，十个家组成了一个村庄，那十个村庄组成了一个镇，他是这么来的，三千个镇组成一个，只能叫国家了。哦，你把里头的人都死了，那么这国家是谁的呀？不就是权力者真正害人的东西吗？全是反的，但是呢，嗨，今天大陆人太多人意识不到他的错误。这个原因就是一个生命理念的认识。在很多讨论中，我觉得挺惨的。在这个毒疫苗、假疫苗的事情上，赵连海在推特上发，他的儿子又打了假疫苗了。他的儿子吃了毒奶粉，他的儿子打了假疫苗。我们看不见第二个赵连海。官媒说背后有没有利益输送？新华社。能不能在最短时间找到被接种的孩子并全面检查，对疫苗可能造成的不良后果，相关部门有没有做好对应措施，长生生物还有哪些疫苗可能存在隐患，背后有无利益输送。其实这个问题问的应该说相当是对的，这是没错的，对吧？而他在问类似的问题时，如果有了自己的目的，而不是单纯的一种生命的尊重的话，这东西就是骗手啊！有着背后的目的，而不是单纯生命的自然属性的话，这东西就是骗。长生生物必须死，感动孩子的人罪不可赦，获得了4000多个点赞。十年前四川大地震死的孩子，有多少人敢站出来？几个月后的毒奶粉，就一个赵连海，但他涉及到2000多万人。那人们知道不知道他的罪恶呢？在荷兰、加拿大、美国、新西兰、日本、香港，任何一个地方，在后来的年代里，人们都在痛斥大陆人在肆无忌惮地去买那些羊奶粉。留学生以这样的方式，以网购的方式，成为了自己能够挣钱的概念。但站出来的只有一个赵连海，必须死，获得点赞。但谁也没想过这个制度是杀人的。现在的年轻人结婚压5000块钱干嘛？逼着你生第二胎，你生完二胎就给你这5000块钱，你是牲口，你是牲口，但牲口生东西的时候，他也没压钱呢。说把那个母马、母驴，我扣你点料豆，牲口要吃料豆的，料豆吃完料豆才壮，也是黄豆，大概是黑豆，对，吃的是黑豆，把料豆存起来，哎，你我给你按豆数啊。谁家牲口也没那么养吧？你人可是这么养。而当年给你结扎的时候也没跟你说吧，其实那小线就给你拴上了吧。这个东西你就知道，人们今天中大陆人没能力认识共产党的邪恶，而冲掉去杀那个人。所以这个事情爆发出来，那今天主政者站在党的背景之下高调的去打他，来积攒自己的合法性。而老百姓呢，在这种过程中宣泄着自己的愤怒呢，却跟随着中国共产党党文化的
被洗脑后的行为，很大的悲剧。自由亚洲电台，厉害了，进口真疫苗被打成假药。上海高院正在审理这起叫疫苗版的药神案，国外真疫苗成了假药。律师认为未经批准的进口药不应该作为刑法中假药的认定。他就很简单了，没有经过进口许可嘛。他说是上海美华丁香门诊部因为使用没有经过审批的进口疫苗，所以被判成假药。尽管疫苗药品抽检的结果都认为这是不是假药。光从结果看来无一例不良反应，没有造成任何社会危害，相反客户从中受益。很多人要到香港去打疫苗，肯定有人会跑到国外打疫苗给孩子，那东西是真的是假的？中共的一切是假的，进去的东西他按照条文做法，真的就打成假的。而他按照条文的很多做法却保护了民族企业，那叫大国崛起，民族之义。他要不杀人，他是从根本上杀掉人。但人们呢蕴藏着那种怨恨的心理在每一个个体身上，所以个个都是被杀者，个个都是杀人者，从那一代的生命心态上，这是很大的悲剧。那好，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